然后我说，就网上没有任何消息说星爷有在拍新的电影啊，就觉得不会吧。然后后来星爷接电话就说，哎，你好啊，热巴，然后就开始跟我讲，我说哦，原来是真的，听到他的声音才确定是真的。然后星爷还在片场叫你八爷。没有，表演。说到这个点心，我也買了蛋挞，但是丟在了狗仔粉店裏面。今日呢位嘉賓咧難得嚟到香港，佢除咗主演周星馳嘅新戲，仲同星爺組成星巴 CP， 歡迎迪麗熱巴，歡迎。Hello， 大家好，我係迪麗熱巴。啊，厲害！歡迎你來到香港。先請問你呢，今次跟星爺合作的感受是怎麼樣？其實我一開始比較緊張，因為小的時候會看星爺的電影嘛，然後可以說是陪伴着我們這一代人長大的一個偶像，所以剛開始是很緊張的。但是跟他合作下來，會覺得他是一個非常親切的人。很多時候他在現場會更像一個對手演員，他會跟我們一起去溝通，一起去交流，一起去創造出一個新的表演的方式吧。可是你一開始收到邀約的時候，以為是假的，是嗎？對，因為是直接打電話，是製片人還是星爺的助理啊，反正就是直接打電話，然後跟我們說這個事兒。然後我說，就網上沒有任何消息說星爺有在拍新的電影啊，就是保密工作做得非常的好，所以就覺得不會吧。然後後來星爺接電話就說，哎，你好啊，熱巴，然後就開始跟我講，我說哦，原來是真的，聽到他的聲音才確定是真的。那你這次是演一個會功夫的足球員，對，你為了這個角色做了怎麼樣的準備？在接到星爺導演的這個電話之後，周導電話之後，就是第一時間就是問他，我說那我需要準備什麼？就比如說以前接到一些邀約，那他可能會先給你項目書，會先給你劇本，然後跟你說，哎，有沒有興趣啊？這樣。但是我們在接到這通電話的時候，其實就已經有興趣了，還沒有劇本。對，還沒有劇本。然後他大概告訴了我這個故事，然後跟我說是怎麼樣的，然後我就直接就問了，我說那我需要準備什麼？然後星爺說，哎，那好，那希望你鍛鍊點肌肉啊，這樣子。然後我說啊，好，我鍛鍊點肌肉。因為當時我是在演一個電視劇，古裝電視劇，那古裝電視劇它可能更要求你。也雖然沒有人要求，但是可能自我的要求就是我需要稍微的鮮一點，那我可能不能太臃腫，也不能太有肌肉感，因為那個衣服穿起來它沒有飄逸的感覺。所以就在我每天結束收工之後，就開始有一些，比如說因為以前不會做有氧，那我就會加一些有氧的運動。因為以前在劇組通常都是自己在房間做一點簡單的基礎的普拉提、基礎的瑜伽或者基礎的無氧運動，但是因為我跟導演說，那我需要有點準備，之後我就開始做有氧，比如說跑跑步，然後爬爬坡，然後呢就是在我殺青之後，然後就開始去健身房自己去練。然後後來就是在進組之後，大家都有統一的一個訓練，比如說像足球基礎，就怎麼去踢球啊，怎麼進球啊，然後踢的方式是什麼樣的，包括一些肌肉上的訓練和協調性訓練。那你覺得這部戲最大的挑戰是什麼？最大的挑戰，我覺得第一個肯定是足球，因為這個是我從來都沒有去體驗過的一種感受，而且可能從小對於體育類運動沒有特別大的那種想要去看、想要去探索的慾望，所以對於我而言，足球應該是第一次去體驗，然後更何況是去演一個足球運動員，所以這是我的第一次體驗。其次是功夫，因為它是要把足球和功夫兩個加在一起去呈現的一個角色，所以兩個加在一起可能跟我以往的一些古裝劇裡的那種拿劍，它不會用到太多的腳或者全身，但是像功夫女足裡面，它的這種功夫加足球的這種力量感啊，包括肢體協調性的要求會很高，所以這個對我來說是稍微有點難。現在有沒有做到一些踢足球的動作？就是比如有，因為其實我覺得以往演的一些很多角色，它其實都像是讓我自己個人本身也學到了很多東西，不管是從心理上的還是從我的身體上的。比如說足球，就像我剛才說的，我從來都沒有體驗過，但是我這次體驗之後就會覺得是一件很開心的事情，因為可以大家一起去完成一個目標，我覺得是挺能鍛鍊一個團體意識的，還是會有一些身體上的記憶吧。對於踢球，可能沒有那麼厲害，不像專業的運動員。可是拍起來已經很厲害。那個倒掛金鈎的動作是不是最難的？是不是拍的最多就是在那個動作上？
对，有一场就是我的腾龙踢球的一个，我觉得那个应该是因为是我一个人的戏份，然后那一场戏就是时间会稍微长一些，拍摄的时间，因为它的威亚吊起来是要你自己的力量去转动它，就是你的核心力量去转动你的身体，包括这个踢球的这个姿势也都是要靠自己，它靠威亚或者靠别人去给你掰是掰不了的，因为它就是一镜到底这么去踢球，所以我觉得那场戏是我印象中好像是对我稍微难了一点的一场。记不记得拍了多少次？是不是10几次才过关？会不会特别累或者越来越紧张？我觉得还好，因为对于我而言，如果有什么东西我做不到，我就会很急，就是我自己心里会觉得，为什么我就做不到呢？我就会是那样子的一个人，就很会跟自己较劲儿的一个人。因为前面有练过，但是我没有上威亚练到，我是在就是自己要跳起来练。然后后来可能因为那个拍摄角度的问题，导演会觉得其实上威亚去踢这个球会更帅一点，对，会更飒一点，所以就导演就说，哎，那我们还要再配合威亚的方面去让这个球进球的这个场面会更好看。自己私下练的时候觉得，可以的，很简单的。然后我觉得武术动作对我来说不是特别难的，因为以前学舞蹈，就是你的身体协调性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对于我而言，我觉得还好吧。所以我自己练的时候，我觉得还好，但是到现场各方面配合起来，加上那个球过来我要踢，觉得就是怎么都做不到。前面几条5、6条的时候都觉得踢不到，而且人看着很软，它不够强硬，不够有劲儿。所以就我印象中是这场戏应该是我印象中拍的是本部电影里面最长的一场，对我而言，因为其他的戏份我觉得都还好，可能2、3遍1遍这样子就能过，但是这场戏就我自己的要求也很高。我记得好像那个武术导演跟我说，哎，可以，这个还不错。我说再来一遍，然后又踢一遍这样子。然后星爷还在片场叫你发爷。没有，表演。但好像这个爷在这个粤语里面是什么意思？就很厉害的意思。因为那天他们在广州去路演的时候，导演解释了，用广东话解释了爷，但我没有听懂那个爷是什么意思。比如说星爷也有一个爷字，就是对一个厉害的人的一个称呼。那没有。那没有，因为在片场的话，导演还是会去叫我们的角色的名字会更多一点，这样其实也是帮助我们所有演员都更入戏。我自己个人也会偏向在现场就是叫我角色名字会更多一些。那你跟张小斐的就是姐妹的戏也是还很感动，你在现实中有没有像她这样的闺蜜？有的，但是我现实中的闺蜜她们也都已经有了自己的小孩，有了自己的生活，而且她们也有的不是在跟我同一个城市，也都在就是可能在小孩上学的地方，所以对于我们之间的平衡就是更加怎么说呢，就更加松弛一点。可能他们的人生的方向和我的人生的方向是不同的方向，所以我们聊的更多就是关于友情的东西啦，就不会掺杂什么工作啦，然后目标啦这样子，就相互鼓励，然后相互成长的一个关系。就是难过的话也会打电话过去，对，这样子。对，我觉得好朋友就是无论是在你人生最得意的时候，还是在你人生最低谷的时候，他都会一直在，因为他的感情就是不会变的。因为我跟我最好的朋友也都快20年了在一起，是学生时期的。对，是学生时期的，所以我们俩人的情感就更像是亲人，就是你知道他就跟你家里人一样，你知道他永远都不会跑，你也知道你们的友情永远不会散的那种感觉，就很安心的那种感觉。这次很欢迎你到香港，你平常有多来香港吗？有没有喜欢香港的什么？这次有没有时间就是玩一玩？我其实来的会比较少，这应该是我第2次来，然后我自己有1次来过，对，但是那个时候来的时候，我记得好像比较晚，店都关掉了，然后就没有感受到太多。但是我吃了那个狗仔粉，然后吃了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车仔面。
对，就是有感受到，就是大家都坐在一起，像那种小的时候可能看港剧的时候，大家都坐在一起吃饭的感觉。那是第一次来香港嘛，然后就觉得哇，就是很不一样，很想再去探索，但是因为太晚了，然后又是凌晨的航班，然后就回家了。后来这是我第2次来，然后昨天下午来，然后回来就去健身房运动了一下，所以就没有出门。希望今天晚上可以去感受一下吧，等我们这个电音结束之后。我觉得会说车仔面还有狗仔粉的人一定是很了解香港的，因为一般就会可能比较说点心啊、蛋挞那些之类的。说到这个点心，我也买了蛋挞，但是丢在了狗仔粉店里面。我估计那个阿姨应该后来有自己吃掉吧，忘记了。那你有没有喜欢的香港演员？还有机会的话，会想要跟谁合作？周导，当然了，周导，我觉得应该就是周导吧。对，因为其他的艺人，我可能嘉玲姐，我就是在片场有见过，我跟她的戏不是很多，就是一个大家群体的一个戏，就是觉得她是一个很能调动大家氛围的一个人，在现场她就是一直在笑，一直乐呵呵的，对，就觉得很开心和她的合作。那希望以后有机会也可以跟大家再一次合作。好，我也希望你可以参与更多电影是我们在香港能够看到的，然后希望你也能吃到蛋挞啦之后。謝謝，謝謝你今天接受我們訪問，謝謝你，謝謝，拜，多謝，拜拜。